OK， 那么这一课我们继续接着上面来做我们的 data picker 的案例。那打开我们上一个项目，然后在这里我们来做一个什么样的例子呢？我们来设置一下时间以及选择时间啊。那 OK， 我在这里我们来配置一下就相关的一些属性，然后我们把这个 local 给它设置为 China 啊。我们来找一下。OK， China 简体中文，然后在这里我们选择 date and time 默认的，它这个时间间隔让它以两分钟为一个间隔，那么最大时间和最少时间如果大家愿意可以去设一下，我这里就不设置了。然后呢我们来用一下它的 value change 的事件，当它这个时间一旦被选择之后我们干嘛呢？我们把它的当前的时间给它打出来。所以呢我们当然是要在这里去建一个什么，建一个 action。 OK， 那么在这里我们就用 nslog 把时间给它打出来。但在这里我们会发现什么呢？ nslog 是不是只能打 string 类型的，string 类型的，对吧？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如果想要打时间该怎么样去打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， slog 我们要把它打出来，那么本来应该是 sender 点什么 date， 对吧？ date 就表示当前的这样一个时间啊，就表示当前的时间，这是它的当前的日期值的这个属性。我说一下在其他的情况下，我们的 data picker 在其他的情况下，无论它的 model 是 time date 还是 date and time 这三种情况，那么如果想要得到它的当前的值，就是用这个 date 啊，这里会显示的非常清楚，对吧？显示的这样一个日期。那么如果它是什么呢？ count and down， count down 的这样一种，就是倒数计时。那么想得到它的当前值，就用这个属性，叫 count down duration 啊， count down duration。好，那这个时候。我们如果这样子行不行呢？直接把它的日期打出来。那这种情况下当然不行了，你看系统也告诉我们提示了 nsdate、哎、不能给它转成 nsstring， 对吧？不能转成 nsstring。 那么好，那我们这个时候要用到什么呢？我们要用到一个 format， 用到一个叫 nsdateformatter 格式器、啊、这样一个类在这个 format 里面，我们来看一下有什么相关的一些属性啊。你看这就有一个 date format， date format 或者是 date style， 我们来试一下，等于 ns date format style， 看一下它的日期类型有哪些格式。你看长类型、短类型，对吧？全类型，那全类型它的显示样式是什么样子？就这个样子，公元1952年4月12日星期三，这是全类型。长类型就这样的，1937年的什么什么什么。这个中类型就类似于这个样子的啊，然后短类型就类似于这个样子。如果你为了方便起见，我们就用一个短类型吧。OK。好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设置了它的这个样式。然后我们再用一个什么呢？叫 format 点 string from date。那么这个就是把什么呢 ？date 的类型转成 string 的这个类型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把这个值给它传进去 ，sender 点 date。OK， 然后我们把这个 string， 当然我们就这样子吧，date string 啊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变量 date string。给它传进去，这样就达到了我们这个效果。我们来运行一下看看。好，随便选一下，大家看这个是不是 log 就打出来了，对吧？2014年12月多少号？你看我再选一下，哎，又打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哎，那我们来总结一下，这个是怎么样来做的呢？说白了是这样子的，设置日期格式。
然后呢，把 date picker 的 date 日期转为 string， 就这么两步啊，就这么两步就可以把它传过来了。好，在有的时候呢，其实我用这种方式，我格式还是不够灵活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可不可以更加灵活的去设置这样一个日期格式？我比方我想显示几几年几月几日，我们来几分几秒，我们来设一个更加灵活的格式。format 点 date format， 你看这个就是有它的一个具体的格式，它是个字符串型的。那么这个就是涉及到我们的一个日期格式了，对不对？我们说了，我们可以这样子来做，这个其实在各个语言都是相通用的啊，这个日期格式的。然后，几几年呢 ？Y 是不是 year 的这样一个缩写？好，年几月呢？月，为什么这个地方它要用大写来代表这个月呢？就是两个字母的月啊，这个 Y 就是四个字符的这样一个年。那这个地方两个字符的月为什么要用大写呢？是因为后面 month 我们都知道，月份这个英文单词它的首字母是 M， 但是 minute 就是分钟，它的首字母是不是也是 M？ 所以为了区分它们呢，用把月的 M 写成大写，把分钟的 M 写成小写。好，月，日还有日哈，日，还有再来一个几小时几分，对吧 ？Hour， 小时，在 Swift 里面，你这个用大写的 H 或者小写的 H 没有什么区别啊。几分小 M， 分几秒秒。S 用 S 来代替，所以它实际上就是每一个英文单词的首字母缩写啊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效果。这种就相当于是一个自定义的 date style， 自定义的日期样式。哎，大家看是不是就出来了？2015年1月几号？哎，14点几分几秒，对不对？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得到我们非常想要的这样一个值。 OK， 这个案例就讲到这里，大家练习一下。